肯悦咖啡浓浓抹茶系列全测评。Hello， 朋友们，各位在心中默念我们永存。最近听说肯悦咖啡很会做抹茶，他们家有一个浓浓抹茶系列，这次的话是全员6杯一起拿下。我倒要尝一下这个会做抹茶是怎么个会法。来吧，第一杯今天刚上的夏黑葡萄浓浓抹茶拿铁，9块9一杯的抹茶拿铁，这个价格还要什么自行车？而且它整杯的颜值超级高，是一个很漂亮的紫绿分层，跟我这个新美甲真的是有异曲同工之妙。没事，我就是想晒一下我最近做的新美甲是不是很梦幻？尝一下吧，搅拌搅拌啊。这杯入口呢，就是有很浓郁的那种葡萄果香，空口在吃那种夏黑葡萄一样，是很自然的那种果味甜。底下这个抹茶部分有点微苦，带一点点茶香，但不会涩口，而且不会很甜腻。重点是它非常的丝滑，整杯的味道我觉得是很协调的，就那种葡萄的甜和抹茶的那种醇香是真的很搭，清新又有活力的感觉。这个搭配真的是蛮不错的，不得不说这个9块9是有超过我预期的存在。接着来尝一下这杯粉桃浓浓抹茶拿铁，这杯的话它是一个粉绿的渐变，就是一看上去就很少女的一杯，同样也是给它搅拌一下。这杯的话也是果香和抹茶香的结合，但是我觉得这杯的果香部分没有刚刚那个葡萄那么浓郁，所以它的味道我觉得喝起来会更加清爽一点。这杯也是非常的丝滑，喜欢蜜桃的一定要试一下。下一杯经典的浓浓抹茶拿铁，跟你们讲一件很搞笑的事情。我以前以为抹茶拿铁它就是咖啡加抹茶的结合，但是后来我发现大部分咖啡店的抹茶拿铁都是不加咖啡的，就还蛮神奇的。然后肯悦咖啡这杯我觉得比较人性化的一点就是你可以选择加咖啡还是不加咖啡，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加一份 espresso 的，就它喝起来会更加醇厚一些。这杯的话就是丝滑清香的抹茶中带点咖啡的焦苦，热量很低，而且很提神，绝对是我上班会经常点的一杯。接着尝一下这杯浓浓抹茶生椰拿铁。这杯的话就是抹茶和椰乳的结合，味道会比较清甜一些，喝完嘴巴里面会有抹茶的茶香，还有椰香的那种回甘。这杯也是非常经典的一个搭配了。最后这2杯呢都是带气泡的，刚店员小姐跟我说他们家的气泡都是现打的，会更加的持久和清爽。来尝一下吧，这杯是苹果气泡浓浓抹茶，这个顶上好像还加了一片柠檬果然加的气泡就是超级的冰凉清爽，每一口都像是有那个酸甜的苹果泡泡在嘴巴里面爆开，真的挺好喝的，就很清爽，果香味很浓郁。最后这杯是爆汁3柠浓浓抹茶。哇哦，这杯的柠檬风味真的超级突出，喝起来的话会比较酸一些，2杯都非常的有夏日感。我喝下来呢，如果大家喜欢就是口味比较醇厚的话，新出的夏黑葡萄浓浓抹茶拿铁、浓浓抹茶拿铁加一份咖啡，还有这个浓浓抹茶生椰拿铁，这3杯真的很推荐。清爽一点的就选这杯苹果气泡浓浓抹茶，喜欢抹茶的朋友，肯悦咖啡家的抹茶系列真的是可以一试。每一杯拿铁的口感都非常丝滑细腻，茶味也够醇厚不齁甜，最重要的是价格真的很香。你们试下来最喜欢的是哪个口味？评论区咱们分享一下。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啦，拜拜，我们下次见，拜拜。